Where's this stuff even come from? Listen. 好，我们上次是玩到这里嘛，对不对？继续我们的战神冒险。噔噔噔噔噔。No. No. 这是虾米蛙哥新武器吗？看来不是。PS 能玩吗？啊，这本来就 PS 独占的游戏啊。这就是 PS 4独占的游戏啊！你问我 PS 4能不能玩？啊，不是很奇怪？啊，不是很奇怪吗？嗯，啊，不是很奇怪吗？ Kratos， wait， is that Sindri？Kratos， 噔噔噔噔噔，嗨，你们安安，哎，各位早。罗盘区域显示又多了新的东西了。罗盘变成金色的时候，代表附近内有目标。金色哦，要怎么看金色啊？让船脱困，它会立马生长，这家伙。好快哦！今天有方块吗？当然有，早就发布了五点啊。去看去看最新上传就知道我有没有发影片了。水下蜜，哦，巴拉西，欸，他居然在这里欸。How are you here before us, dwarf? 你怎么会比我们先到？ We were told our path was the only one between realms. Well, it may be the only way for you to travel, but we dwarves are full of surprises. 我觉得矮人有问题哦。Ah, hang on to that sense of wonder. 他怎么比我们先到这里啊？ Amass the wealth of arcane knowledge that I have. Where to comb the realms for exotic? 九界国度。How to craft them into creations that defy imagination? To the novice, I'm sure it all seems like magic. But, Oh, all right. It's magic. It's magic. 闭嘴。Where shall we begin? 开始升级咯。我们那时候有打到那个虾米火的啊，狼皮，防御力好高哦，还有有点想要装狼皮。狼皮房间好多、哦，但是猿人束腰、哦、也加很多，可是力量扣好多、哦，有点不喜欢。要做吗？八千呢？八千呢？保护轻柄，把敌人打到空中后，有高几率发动增益效果，获得防护罩。哎、欸，这个有点想学、欸。把敌人打到空中之后，高几率增益效果获得力量。当然要装蓝色的啊！我觉得保护会比较好。以我玩困难模式来讲，学个保护应该不错。有记录档吗？当然会有啊！我有记录的。护身符，永恒狂怒。哦，可以增加斯巴达之怒的持续时间，释放震波，周遭敌人适量的昏迷，带动被动效果，每次抓住昏迷的敌人，恢复少量的生命值。哎、欸，这个我还蛮想要的、欸，可是我的活力就减少了。那你过来，国度之城，冷却重置 ，Kratos。狼人套装。Yes, dear boy. 其实我一直在犹豫，我到底要不要升这个装备？因为这些装备是绿装啊，有必要吗？啊，算了，如果打不过再说吧。我是这么觉得啦，来升级。哎，青玉安安，各位早。好，解锁新技能。Kratos。Something else for you then?
Kratos 加一，好像并没有加特别多。神秘肩带 Kratos， 他这个负八到底是什么意思啊？防御九，冷却六，这是冷却套装。冷却上升十，握柄头，我们只有一个，这个也只有一个。哦，可以买咒术了。哎、欸，不行，随机咒术需要咒术粉末，就是抽奖的一个概念。哎、欸，我不知道你在直播，怎么了？你有密我吗？你有密我吗？我没看到啊。有节奏感哦，对啊，那个升级有没有噔噔噔噔噔噔，全部都学哦，金额有限啊，无法全部都学啊。先买一个这个好了，可以帮让我复活一下，然后什么装备可以卖掉？算了，我先保留着好了。我觉得我应该是不会死得很凄惨吧？哎，可以继续对话哎。Be careful where you're going. There's nobody nice out here anymore. 大家离开后，这里就没有好人。To generalize, but mostly they just try to kill you. 好建议啊，应该都没有什么支线任务的感觉了。安安，各位早。哇！这是什么？他说要跟着光芒哦，是怎么跟着光芒啊？走这里吗？啊！一次打掉所有的线，可不可以试试看？哦，原来是这样过哦，有谱了，有谱了。老头大大电脑设备哦 ，IC7700K， 显示卡1080Ti， 然后记忆体32G， 这是大纲，差不多就这样子。好了，我们可以走了，在回家路上，好加油，慢慢来。以后葵会打中国神吗？有可能。What'd you say？ 只要制作人想做，有经费 ，OK， 都是有可能的。哎、欸，不对啊！你要看看大陆那边愿不愿意啊？哎、欸，不对啊！做出来之后，大陆那边搞不好禁止 Did your mother speak of this realm? 禁止 Not much. 禁止战神这款游戏进入大陆，还是说会被告啊？哎、欸，不对啊！作者也不会拿现有的神来做那个吧？应该是不至于吧？哎、欸，上面这个好像可以把它打下来、欸。噔噔噔噔噔噔噔，那一期笑安安，这个有简单的吗？当然有简单的啊。啊 ？Again, I said nothing. 我还是没说话。啊！干什么？你产生幻觉啦 ！Voices, you don't hear that? I hear nothing.儿子，你怎么了？幻听。He's going away now. 就叫你不要吸太多。Lots of voices, angry. 只是吸太多才会这样啦。假 K 笑脸 gay。No. It felt evil. 感觉很奇怪。下次可以玩欧洲卡车吗？不行，因为我不喜欢，就这么简单。有雷箭石吗？我怎么知道会不会有啊？这干嘛？这是什么东西？啊，他会帮我们造桥是不是？欸？世界之冷却之世界速露珠，喝一口速露珠，就能带来永不磨灭的益处，冷却永久加零。真假的？那我要怎么直接刻？让我刻啊，还是说他自己加上去了？他这边有没有道具栏？所谓的道具栏这种东西啊，我觉得应该是他自己刻下去的。
这么赞。我们现在已经解锁三阶了，但是我们没有钱，没有钱什么事情都做不到啊。哇！爆炸啊，没有用。盾牌，还是多留点，到时候来升级吧。安安，各位早。为什么要自虐？我这边可以上去吗？貌似不行。我又绕了一圈。这边感觉像是可以上岸的，你们不觉得吗？明明就是可以上岸的东西，可恶，没有那个对应钮可以按啊。只好走这里了。老头，你儿子有什么用？等一下你就知道了。等一下你就知道了。哇，那什么、啊、？No. But maybe they need help. 哇，好酷哦。They do not stop us, so they do not concern us. But they do not concern us. 黑白郎君，没有，是双白郎君。双白郎君。快到几点了、哦？标题上面不是已经有打了吗？蹲蹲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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呦，好大一颗头、哦！你是不是雅典娜？啊，也不可能啊。这里是北欧了，光之湖，哎呦，好酷哦！哦，我们出来了，我们出来了。It's sad the elves can't work things out. How find such a beautiful place, but war makes it ugly. 哎，我可以上去了。The eyes of a child in war, a soldier sees beauty.That's gotta be the entrance. 入口，咱们到了。Careful, boy. What are they doing? 哇，前面是这，前面一堆精灵。哇哦！触手 play. To prevent reinforcements. Focus up. Una da, una da, una una. Una da. 哇，挡下来。真有你的！握甲，下来哦！呜！哎嘿嘿！哎！哎呦呦呦呦呦！哎！哦！妈！妈妈咪！这是你逼我的！吴邪。哇，我觉得会死，超级之危险！打完了，哇，好险啊！我天啊，这边的精灵不是很友善哦。哒哒哒哒哒哒。Maybe we can fix the bridge from down there. 哦，这边可以跳下去。不行，有声音呢、欸。下面困难难度，目前算是一周目最难的，所以很痛，超级痛。目前是一周目最难的难度啊，所以我前面过得还蛮辛苦的。那这要怎么办？从这边跳下去，
给点提示啊！不是，哦，这个啦，真的是，这什么东西 ？Okay, so that did something, I think. 一人一边，哎哎哎哎，又来又来又来。去吧 ！Fire！ 天马流星拳！哇！下去。哎 ，Oh my god! Oh my god! Oh my god! 射他！射他！我顶啊！啊！完蛋了！哇！我差一点！无邪！弄死他！还不死？只是我跟你啊！天勾拳！哎哎哎哎，掉下去了！啊，结束了。What is their problem with us? We do not belong here. 下去了。暗精灵，暗精灵喜欢集体发动攻势，附近成功重击或是完美格挡时。可以让他们散开，然后他们就多讲一些攻略啊，不错。选困难果然是真男人，当然啦、啊，但一直死啊，这死很大哎、欸。睡饱了吗？还算可以吧。Wait, combined together like that, they kind of look like a room. 有点像卢恩符文。It doesn't make sense. Come back to the boat.回去床上啊！回去船上，回去船上，嘿，好、啊，往这个卢恩符文走看看。床，伤口到哪了？自我恢复了啊 ！In war, a soldier sees beauty only in the blood of his enemy.The rest of him is lost. 人性荡然无存。Enough. Stories are for the boat. 故事留到船上说。Father, the pillars and ring form an elvish rune. 哎呦，精灵的卢恩符文哎，感觉酷哦。What does it ask? Without me or within me, death is sure. Yet within you, I am life most pure. Yep, it's water, all right.上床说：“儿子，怎么啦 ？”It was the voices again, but different voices, less angry. 没那么生气，怎样？他是另外一个人格吗 ？Fright, I do not care who they are nor what they want. You never care about anything. You have something to say. No. Luger. 克雷多斯到了这一代啊，依旧一样什么都不管哎、欸。他在三代为了杀神，为了复仇，什么也不管。他这一代为了要完成母亲的他妈他那个妻子的遗愿，也什么都不管。Yes. The voices I heard, it was hard to make out, but way in the back, I'm pretty sure I heard mother. 妈妈的声音。Possible. I know what I heard. Atreus, enough.阿布，阿布蝶化声。He looks different. Look at those horns. Behind me, boy. 哎呦，这看起来是精英版本的暗精灵。That can't be good. Good God, 多多。哇哦！哎呀呀呀呀！顶，顶你个心！
顶！哦，补血，心肺复苏术。嗯啊！啊，又要去了。干！哈哈哈！干，好难哦。没事，千万不要乱挑战。大大，大大，大巴迪吧 ，H O 迪吧。不着。我俩，我俩俩俩，乌斯基，哦，亏，我，no。看太多了吧！Fire！ 哇，全部打阿特罗斯，坦克！撑下去！我娘！我靠！顶补！我要补啊！补血！信耶稣真有神！哇！太窄了，这里。补血！啊啊！角度问题，再一次。好，他又会再连结嘛？然后我从这边收斧头会不会撸到呢？是不是？啊，聊天室溜一波啊！鸡下鸡之爪，前推砍击造成小型冲击波，新武器、欸，新装备，这招还蛮好用的，但是伤害有点低，装这个好了，直线，欸，不要，感觉这好烂哦，就显示 CD 嘛，28秒、56秒，算了，留着，六，哈哈哈哈。好爽啊！好了，要开始进入困难模式，真困难模式啊！前面敌人要怎么打、啊？又来了！他妈死呀！我操！乌里啊！乌里！我走走了，我走！快呀！我解决了。干什么东西？吃我一锤！哇哦！全部都在阿特罗斯呢，阿特罗斯好可怜哦。转，干完了要死掉，啊！
林北被补血，在那边乱。干什么？卖照哦！射射射！结束。儿子来帮我撑个一百年好了，我也很想哎，不然就不用那么辛苦了嘛。好了，我们现在开始要接宝箱了。怎么回事啊？还可以转一半的那一种啊，哦，任由挑选这样子。好，那就先这个样子，放开。OK。这个符文可以加，直接剪吗？哦，用攻击就好了，一个，两个，还剩一个。还有一个反向转，这可以反向转吗？往上推，这可以往上推吧？不行。那我这最后一个到底要怎么拿？最后一个已经很明显就在这里啦。用这个方法打，角度。然后往这边撸，嘿嘿嘿，超好用哎、欸、啊！角度抓好就是你的。啊！又拿到苹果了，溜溜溜溜溜溜溜！等等，儿子刚刚想暗杀你，他无时无刻都想杀我啊！因为我一直叫他做他不喜欢做的事情。就说上面那个宝箱有没有办法用别的方式拿？好像也不能把阿特罗斯丢上去的感觉，而且也做这个可以转而已啊。也只能这样子了。奎爷的儿子有几个啊？正确来说。这个到底是不是自己亲生的，我都不知道了、啊。希腊那边一个没有，希腊那边的不是儿子，希腊那边的是女儿。啊，这个北欧这边的儿子不知道是不是亲生的、啊，我不晓得了。这么多东东，只能一个物品。对啊。好，这边拿到手了。其实我觉得他这个设计关卡设计做的都不错啊，不会太难，也不会太简单，需要动到脑袋这样子，我觉得做的不错啊。我个人觉得蛮不错的，因为有一些游戏真的是做得太难了。还要动到什么物理学啦、开根号啦、什么数学运算啦，哦，还要可以动到什么一些什么化学的那个专有名词啊，啊、哦，那边奇奇怪怪的哦怪东西，哦，那种解谜就真的是太过了。又敌人。She is gone, boy. Speak no more of this. 把他打开，我就要跟他打了。真的吗？哇，亮晶晶！战神三不是啊，这是战神星系列啊。
欸，这可以冰冻哦？为什么可以冰冻？把它放下来。嗯？欸，我看到了什么？我看到了不该看的东西。好，也没说不该看啦。这么佛心，这边又再送一个宝箱了。不仔细看不知道欸，蓝色的欸，咒术星的，按精灵攻击造成所有伤害降低 12%。 我觉得我要装这个，不然我每次被按精灵打假的。必装必装，可是要怎么装呢？冷却，把冷却换掉好了。水哦，欸，这家好多哦，可是它没有孔欸，它没有洞，没有洞就没有屁用了。有 boss 吗？一定，当然会有啊。老头，我去健身房吗？没有时间去欸，好忙哦，超忙的。把他拉到底看看，第一次看直播，安安你好。我觉得应该是我们过去回来之后，他就会把它打开了，应该是这样子啊。连成一条线，没对到。哦，有了 ，very good。这边可以往上爬。哇，这铁门依旧没有打开欸，还是 我略过了什么东西？算了，直接雇用馆长担任贴身教练，你想太多了你。馆长欸，哪有那美国时间？斧头的神力哪里来的？哇塞，哇被抓了！斯巴达之怒！哇！哦，准！儿子啊！儿子啊！还我儿子来！还我而来！你们这些坏人！拳打脚踢！你已经死了！我要怎么过去？我要怎么过去？这里 ！Hold on, boy! Hold on, boy!嗯，居然要连打 QTE！ 哇！哎呦，闪开了，飞走，飞走了。欧拉欧拉，哦，欧拉欧拉欧拉，欧拉欧拉，欧拉，欧拉，哈哈，跑一半跌倒怎样？哪招？
我死呢！射他！射他！射他！去死！去死！去死呀！去死的！啊！哦，原来这个长脚的是暗精灵战士啊！这边可以爬，光的引导叫我往上的意思。上面有东西可以捡。先上去吧，感觉没东西。哦，那边要用桥过去啊。乌拉！哇哦！黑魔法！林北陷入黑暗。Amazing！ 哎，不死，不死！去死吧你！啊！哇哦！这里下面蛙哥。哇，石头人啊！哇靠，怎么有石头人？他在射哪里啊？顶！哇靠！哇哇哇哇哇哇！哪招？又是一个新的敌人了，完蛋，我要狂挂了。啊，老头，你还没遇到第三个增加怒气的宝物吗？没有吧？下去了，在那边。射他！顶他！No！ Good， keep it up。Good， good。怎么打、啊？我还真不知道这次怎么打哎、欸，各位。打他的中间那颗核心，会不会啊？我也这么觉得哎、欸，丢中心。哎呦呦呦！摸到我了！哦，他打开了，打开了！趁他打开的时候撸啊！我靠，好像趁他打开的时候撸！快开哦！哎，干！欸、我刚刚捡到什么东西可以丢他、欸？我好像懂了什么。把打他的那个 会掉出那爆炸核心，好像是。干三小啦、
老爸快起来，别再睡啦。有消比较多血是吧？抓到技巧可以连打两三下，然后旁边有白色的敌人就过来了。不要闹啦，你每连没赢。QTE， 滚滚！心脏很大颗。哇，没有成功。可恶，我刚没有把他完全把他打过啊！来啊！不动了，敌不动，我不动，终结你，要死了！我，快呀！冲一波！下去了，结束。没有弄到终结 QT 有点可惜，按太慢了。哇，打饱咯，捡到什么？暗精灵攻击，又有了，减少暗精灵的攻击，有这回事？冻结他！哦，太棒了！全通了，全通了！呀、全部通过了。这个主干的藤蔓打掉之后，所有的光源都打进来了。太棒了，能去的地方更多了。战利品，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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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安安你好，其实有一把没丢哦。其实我大概知道是哪一把了，因为已经很多人在讲了。当很多人在讲的时候，我觉得是差不多是了。而且我也希望我到时候能够用到，因为我还是比较习惯那种攻击模式，但是套用在这个星战神，我不知道好不好用就是了啦。啊，搞不好它变成被动技能也说不定。啊，我倒希望它是可以当武器欸，希望如此啦。环形神殿。The door. There's no seam. 没有接口。We have a problem. 找到进入神殿的路。他不是说没有大门可以开启？哎。The dwarf again. 又是矮人。Sindri. Hey, Sindri. We found something interesting. Oh, really? I love something interesting. This way. Hey, Sindri. Could you take a look at this? Honestly, I don't have much else going on right now.为什么这家伙都会在？这主线任务，没有支线任务，绿色的、蓝色的、蓝色的支线任务，我先开一下这个好了。Here, boy, another one. 老头，我看你影片很久了，谢谢。The giant's a sorceress. Her name is Groa. 巨人是女巫。Looks like she had visions. Did Odin kill her for her book? 老头丢太准，实在太屌了，真的吗？还好啦，小 case 小 case。Whoa, you killed an ancient. 杀了一只远古尸鬼。Difficult. Yes. Is that all you're gonna give me? Yes. 哦，是拿来解锁东西的、哦、新字法已解锁。What speaks to you? 哎耶，蓝装哎。
有蓝装欸呀，但是远古尸鬼的这个材料八二总共要19个，我想要做这个蓝色的一套，表示想做。升级。I don't suppose you can try keeping that clean. 升级成功，装备。不管了，先升再说。这个也可以升级。要升吗？啊！不小心升级啦！算了，不小心升级了，就让他去吧。啊啊，去吧，没什么了不起。多升多升，多升多升。寂寞的鸭子，复活石。哎、欸，我还有复活石啊！我以为我已经没有复活石了。入手，神秘肩带，卖掉。Well, that's something.神秘套装，我是把我自己身上装备卖掉啊？Don't let the Draugr get you。我来看一下我自己身上的装备。哦，他是直接装这个加热上去，他会自动把它拔下来，那我觉得倒还好。要做装就要刷石头人哦，是哦。哎呀，可是要怎么知道哪里可以出现石头人呢？这又是一个问题了。学一学好了，不管了。冻霜冲刺，超棒的画质，还不错吧？我个人也觉得不错。昨天先去看昨天的记录档了 ，OK 啊，慢慢来，慢慢来。那边有洞可以进去。算了，我们走果洞好了。来到敌人的阵营，总不可能会有那种。啊，让大门为你开的那种 feel 吧，啊，应该就是很危险这样子。哎、欸、，Of course. Wonder what those are attached to. Almost. 不是这样吗？下面那条打不到、啊。真的把我的装卖掉了吗？没关系啊，反正之后再打就好了，卖就卖。哦，哇，又来一只更屌的，他妈西啊！我操！哇！哇！哇！滚！盾级，哦，盾反！乌里亚，乌里亚，哦，等级三，这是等级三哦。顶上去！
滚下来！跑去哪里了？哎、欸，他飞走了！哦呦哎呦哎呦哎呦！射他！嘿嘿，被射死了。有没有东西可以捡？没有。新图鉴，召唤师啊！这边根本就按精灵的大本营嘛，连召唤师都出来了。现在斯巴达模式很像拳击手，对啊。打法还蛮多元的，这个要怎么过啊？一次劈三条下来，快下招怎么解哦？这应该是这样子吧，一个角度，什么？根据我多年来玩游戏的判断是这个样子，没有错，是不是？啊！我还以为角色是星龙，其实还蛮像的，不是只有你一个人这么认为。我刚开始在玩的时候，我也这样讲说，星龙哪时候当战神了？哇，不当艺人了，跑去当战神，还养了一个儿子。星龙真有您的，你中了乐透就算了，还跑去这边杀北欧神，厉害厉害。太厉害了！我讨厌这个，讨厌的东西又出现了，恶心，恶心！林爸爸的妮娜，哇哦！吓到我了，惊到！哇，他们会丢闪光啊！哎、欸，丢闪光太作弊了。那，救我！哎呦呀！原来是魔法师啊！我操！吃我一脚！吃我一脚！差点归西。暗精灵战士，我们最好特别小心他们冲锋攻击，以免暂时性失明。什么都看不到的话，更不容易战斗了。他们落地时更容易杀掉，想尽办法让他们落地就对了啊。可是你知道吗？他们又长得很像，你要怎么知道他们是战士、召唤师，还是一般的士兵？都长得很像啊，超难分辨的、欸。星龙是谁啊？啊，就上网 Google 打星龙这两个字就知道是谁啦。啊 ，Google 是你的好伙伴，他是一个艺人啊。等你看完他的长相之后，啊，你就会觉得奎多斯还蛮像他的，有像到有像到。来报道啦，哎、欸，安安你好，儿子战斗屁话一堆。他是想要故意制造气氛，就是会有那种临场感的那种感觉。作者是这么觉得啦，他觉得就是把战斗的时候所讲的那些话放出来，会更有临场感。不知道各位有没有这种感觉啊？我是觉得还算 OK 啦。不然的话，战斗的时候儿子都不讲话，然后我也不讲话。感觉就有点死板，有没有？他这种塑造这种形象，就感觉像是以前早期的那个《最后幸存者》
最后幸存者就是这样子啊。What does it say？ 各种对话，打屁聊天。From darkness, keep safe the light。安安你好。Did they？ 儿子是半神还是一般人类啊？我不知道哎、欸，这我就不清楚了。故事的开端没有什么交代啊，就交代他老母死了，也就是奎多斯的老婆挂了，然后也不知道奎多斯老婆长什么样子，哦，然后就莫名其妙来到了这里，超级莫名。然后为了要完成奎多斯他老婆的遗愿，莫名其妙来到这边。啊，为什么呢？我妈不知道。哎呦，声音好恶心哦！这里，战神是需要多少钱哦？1690吧，游戏片差不多都那个价格啊，差不多了。好吧，我想要拿这个宝箱哎、欸，可是我不知道他的藤蔓在哪里。下面吗？看不到他的藤蔓，落点。还是说要绕到背后啊？我觉得应该是要绕到背后、哦。应该在这后面，没错，就在这里，我看到了，不止一个。哦，原来是三个啊！结束，回去领。领奖1690台币，奎多斯在青年时不是把世界变得很黑暗吗？你说希腊哦，的确是啊，他是为了复仇才这么做的。那这家伙为了复仇，什么事又干得出来啊？如今他成为了别人的爸爸，为了达到目的，也是没有多仁慈啊，对不对？擅闯人家的精灵墓穴，精灵的圣地就算了，还滥杀敌人，还滥杀精灵，啊，其实也不算滥杀啦，他们又攻击我们啊，不像三代或是二代或是一代，啊，希腊的那些村民根本就被打假的啊。这边我还没有看到在滥杀无辜的人的那个请那个画面啊，目前还是没看到啊，目前一直只看到就是一直在跟这个屁孩相处而已。以前的战神比较强哦，对啊，没有错啊，他老了啊。老人能说什么？要扶老啊！啊，这怎么走啊？这个老了，这也没办法、啊，人总是会老啊，神也总是会老，但是神老了，神力依不依旧，我就不知道了。There, the light. They've covered it up with that stuff. How did they do that? 把东西遮起来。Look, another light off. 光精灵呢？暗精灵，插他！暗精灵要杀光精灵啊！Do not assume. You are seeing the end. 你看到的是一场战争的尾声。Know what led to this moment. But he didn't even defend himself. That was his choice. We make ours. 我们现在就像是夹心饼，你知道吗？光精灵与暗精灵的战争，我们只是来这边找东西而已，掺入其中。哎，我们只是背包客啊，不要这样子啊！林北只是背包客。哎呦呀！
往生。原来神也会老、哦。对啊，游戏的神会老，现实的神会不会老？不知道。苏纳速度，苏纳速度，哇，全部都围殴哎哦！丢斧头时间，丢丢了。丢好丢满，还有人跌倒，怎么回事？吃我一锤！被围殴啦！哇，我们的阿特罗斯才是真战神啊，完全没有任何的伤受伤啊，咱们阿特罗斯才是新战神。哇哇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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是哦哦，是哦，结束。 The light is near. Look for a way inside.解放！那一招白熊冲锋是不是冲越远伤害越高？我不知道哎、欸。阿特罗斯有血量吗？没有，他没有血量。哦，这边又解放了。光之桥。Follow me. Follow me. 内内 Miss Border.Call for me.